欢迎收看阿国世界阿国 view。我们客套话不要说哈。第一个问题，我们请教水利处我们张处长。每一个会期都要提到这个案子，就是二峰圳的问题。这个二峰圳，我们现在在去年的时候要发包，徐水廊道疏浚的部分，这个工程，我们现在进度到什么样一个进度？请处长说明。好，请张处长答复。谢谢大会主席郑议员，谢谢潘议员对我们来义地区，特别是二峰郡的这个工程持续关心哦。二峰郡的部分，我们在今年的6月2号已经开工了哦。那但是整个因为那时候议员也知道整个豪雨啊，那时候就开始陆续的一个进来哈。那所以我们在整个工程的安全，那还有属于它一个文化的一个保存的部分哈。所以我们评估完，我们那时候会先暂时停工。那现在最近整个水量已经也渐渐的比较少了哈。那我们预计也在12月初了，汛期过后应该是12月1号，我想我们就会来赶办把这个工程来执行。就是徐水廊道的疏浚的部分，上游是这个部分吗？二峰郡的廊的部分，我们主要是要修复那个来义大桥哈，前面那二峰郡嘛哈。它那个部分，我们在因为12月初了，我们开始会进行这一段的一个开挖整理，把一个廊道做一个清理修复。这地底下的部分是，河床底下的部分。对。这个经费是多少？经费有1500万，已经确定施工了，就对了哈。是。我们这个案子哈，我们乡亲非常的期待。我们本席已经就任2年啊，每一个会期都要提这个。我们不想在下个会期又要提这件事情。那至于这个下游的部分，上游下游的部分，因为有很多的杂草，很多的树枝、泥土等等这些疏浚的部分是我们有要处理吗？这次的廊道修复主要会针对刚刚讲的地下廊道那个跨越我们这个河川的部分嘛，跨临边溪的部分。那至于那个包括隧道穿那个通水隧道部分，我们会一并来整理。那至于比较下游的部分那如果经过整个鼓楼啦等等这些部分，我想这部分我们会看公所，因为他在管理嘛，他有需求的话，我们会来现看怎么样来协助。好，处长请坐。谢谢。我们这个文化资产古迹主管机关，我们要编列预算维护这个部分。文化处有没有编预算？文化处长，请文化处长答。谢谢大会主席谢谢潘议员，因为他现在这个阿峰郡的这个列入我们所谓文化景观的部分，每年都有一些活动在那边编列一些预算在处理这个部分。在185县道里面，二峰郡的这样子一个亮点，也是我们文化亮点的中心之一。因为它现在我们要处理的，在阿峰郡旁边还有这个鸟居信平的原来的办公室。那么因为和台糖在交涉的过程里面，台糖认为它还要再使用，所以在这方面的谈判还在进行之中。我们希望是变成文化亮点，有一个预算在里面编列在里面，但是我们必须获得台糖之间的一个这个同意，我们才能够在这个地方变成我们文化观光的重要的一个点，然后把预算放在这里。明年的有没有编？明年有编，编一些修复费，往年都有一定的修复的费用，多少？因为多少？
我要回去查一下那个文资所编列的那个维修费用大概是多少。我一下子手边上面这个资料，因为这个几个台风下来，整个二峰处的这个沟底很多的泥沙，很多的这个杂草、树枝等等，造成整个圳底非常的脏乱，有必要每年固定的一个这个维修的这个预算来处理。谢谢我们处长这个二峰处的部分我们是屏东县整个具有代表性的一个文化资产的一个部分。那我们谢谢水利处。大概这个工期要多久？处长，请他们。是那个二峰郡的工期大概5个月了所以我们目标我们会赶在明年4月之前把它完成。好，我们期待二峰郡能够正常的这个水量恢复到以前这样的一个丰沛。因为这个水量能够恢复到以前的话，整个古罗村新来义部落的用水就可以解决，甚至于我们平地森林公园都可以用到这样的水作为我们公园的这个戏水的一个使用那接下来就是我们林边溪上游的丹林堤防的部分。堤防护岸，我们今年的6月和7月份完工了。这个部分，我们相信对我们县政府潘县长，还有执行的这个水利处嘉惠我们的农民。有100多户的农民受到这样的一个因为保护他们的农田造成他们以至于他们这个农田能够得到保障另外就是丹林大桥的安全的维护等等，它的功能受到我们乡亲的这个肯定我们的用心因为这个是这场工程做了好，大家活到家里开心了，我的台语讲得好下一个，这个丹林大桥上游的这个堤岸已经完工，但是下游左岸的部分。还有一段差不多有200公尺的护岸还没有完成，还没有做那我们在上个会期，我们曾经有会勘过，但是我们没有实地的去会勘它的治理线的这个位置在哪里我们都不太清楚，所以是不是再安排一个时间？我们在实地再会勘一次，治理线到哪里？这个我们要告诉我们的乡亲，我们有这样的一个规划，请他们要做一些准备这个部分我们麻烦张处长好不好？好，谢谢。接下来我们这个也是我们来义乡目前最头痛的一件事情。就是110线110K 700-800公尺的这个道路坍方的问题，目前还是在维持单线通车的一个状况。
那单线通车，因为是弯道，所以在这个通行的时候，你行驶到中间才知道说对方有来车，所以变成一个要退后，一个要向前，在这个过程当中，万一有落石等等会造成很大的安全的疑虑，所以这个部分我们公路总局还有我们县府乡公所都会勘过了，会勘过之后，公路总局认为我们这个道路符合这个生活圈的一个所谓的一个，它有一个要点它有一个要点就是原住民地区抑制灾害及安全疑虑之系统道路生活圈这个要点，符合这个要点。当时公路总局的这个处长还是副处长我们在做他在做结论的时候，有要求我们县府公路处尽速提报这个计划。这个已经过了2个月了都还没有看到这个计划上来。我们请处长来答复一下。处长，公路处长，请答复。谢谢大会主席，谢谢潘立言对110线的一个关心那这个部分呢，因为它的整个道路呢，在该路段呢，这个路段的道路呢，那个掩体呢就比较脆弱一点，比较不好。所以呢，就是只要好大雨有那个就常常会有坍方。所以当初呢，就想说，签完以后就先保持单线通车，留了一个部分去做一个缓冲。那另外呢，跟立言做报告，9月20号去会勘完成以后，它大概了2个方向第一个方向就是短期到底要怎么去处理。那短期的部分呢？短期的部分，那我们公路处这边呢，大概已经把它设计好了，就是用金属网，然后加上岩钉，去把它先把它固定住，就是说不要让让落石就一直这样落下来，会影响整个交通安全。那现在已经设计完成了，也在进行工程的发包当中。那另外长期的部分，我们也有委托顾问公司来做一个长期的一个评估。那评估我们大概是预定看今年的年底能够评估完成以后，我们就循着生活圈的这一个计划的所报的计划的那一种格式方式，就报到公路总局那边去申请生活圈的一个整体计划来做后续的一个处理。以上跟议员做一个说明跟报告。我们这个就是固定这个沿坡的部分，这个工程我们发包了吗？已经设计好，已经设计完成了。那设计完成呢，就是已经就送到我们行政处那个发包中心那边，在办理发包的作业当中。所以我们也一定看看能不能在明年的汛期之前，看看能不能把它完成。如果有发包顺利的话，这个非常重要我会持续来追踪这个案子。民意代表这个压力很大，这个乡亲给我们的压力非常大，这个部分因为每次经过那里都要提心吊胆，那很多的场合乡亲会问，他问我你到底处理了没有？那好像这个我们解释了半天，也解释不清楚只有完工的时候才能交代说已经做了那我们希望这个案子我们县府的部分能够就你所说的，能够尽快的来把它处理是明年汛期之前来把它处理。那有关这个生活圈的部分公路总局的计划，我们也尽快汇报好不好？对。这个还要多久？因为你提报的越慢
我们也没有机会。那这个机会是全省，不是全省，是全国原住民地区，谁先就那个了，都有机会呢。我们慢提报就没有了。哦，是不是这样？好，那我们积极的来处理这个事情。哦，麻烦一下哈，因为这件代志较重要。哦，好，我们请坐。好，处长，请坐。这个，我们虽然是这个要求是民隧道，但是这个工法有很多工法，那我们是能够中央能够给我们挹注经费，我们的现货我们能够尽量少用就少用。那我们向公路总局来争取啊，所以我的意思是说哈，我们赶快提报，那我们透过立委在公路总局这边来积极的来争取啊，我们这个两个方向来进行啊。处长，你好像不相信我啊？啊？好像怀疑我呢？你怀疑我的能力吗？处长，你回复一下。那个我们很相信议员的能力，因为当初在会勘的时候，大概议员也对整个状况大家都掌握得很好，所以呢，就是有分了短期跟长期的。所以议员刚刚所提的那个，我们公务处县政府这边会积极的去处理这个事情。好，请坐。其实哈，我们知道县库是我们的县库，我们县的预算有限，我们有机会向中央争取，就积极的向中央，包括我们原住民地区的这个农路改善，啊，我们农路改善，我们预算，我们原民署应该编的不多嘛，我们处长。农路改善的部分，我们明年有没有变多少？原民署长，然后。好，谢谢主席，谢谢议员。跟议员报告，农路的部分应该是属于公务处，那我们原民处有编特色道路。特色道路。对，今年编了9800多万。特色道路。对，部落特色道路。就是像部落对外的连外道路，或者是观光产业道路。特色道路是原民会的。对，那是中央款。是我们县的。中央款下来，那对我们就是会协助公所。我讲的是农路是公务处吗？有农路原乡的农路有编吗？预算路的改善。公务处长请发问，原民处长请说一下。谢谢潘议员对这个部分的一个关心哦。那农路呢，我们没有再分那个原住民乡或是林地或是哪边哦，就是整个就是一体就是一个农路。农路的经费大概都不多啦，因为大部分都是县乡道的经费会是占比较大的部分，因为大部分都是主要去处理主要的道路。所以一般的农路的话，我们在申请的时候，大概都会向那个中央来申请经费，就请乡公所来那个制作计划上来，然后转呈给中央，给农委会或水保局这边来争取经费。以上跟议员做说明。好，请坐。我所要说的就是哈，我们知道县库这个预算有限，所以我们能够争取中央的经费越多越好。啊，那本席也是一直朝这样的方向来努力。在上任的2年当中，2年农委会、水保局、台南分局当然要透过立委的协助才有这个可能。我在本乡农路的改善有11项，
这个社区道路改善、野溪整治8项，经费4000多万，4000多没有用到我们县府的1毛钱，所以你不要怀疑我向公路主席要不到的。好，所以我们对这个部分我们要大家一起来努力哈。这个今年的台风特别多啊，所以我们水利处、公务处非常的繁忙啊，应该是2个单位最忙的。那我们咨询期间也是2个单位是最忙啊，所以2位处长啊辛苦了啊，辛苦。接下来也是我们公务处的问题啊。185线响潭段到丽里桥的这个道路啊，我们水利和公务处这2个单位哈，这条路现在又坑坑洞洞，高低不平。现在都是对这个。如果夜间骑摩托车的行人啊，这个很危险，而且你的这个交通锥摆在路中央真的相当危险，所以这个要赶快处理。我们处长是公务处长，麻烦先说明一下。处长请答复。谢谢大会主席，谢谢潘立言对185线延山公路的一个关心哦。那这个路段的部分呢，大概就是有砂石车在行走哦，所以本来已经就是道路的状况原本还算可以啦，还算差强人意。但是因为那个砂石车的一个行走以后呢，就说有一些坑坑洞洞，那公务处这边呢也加强的去做一个修补的一个工作啦。那整体的一个修复的工作呢，我们大概就是等到数据完成，或是整个那个工程进行到一定的程度的时候，我们会去跟水利处这边去做一个整体的一个处理。以上跟立言说明。那坑洞的部分，我们会加强派我们的道路巡查的人员去做一个加强的巡查跟修补。这个要赶快因为万一有人发生事故，我们要万一提国赔的话我们就很麻烦了，要赶快，因为实在很严重高低不平骑机车的人一定会摔倒这个部分我们麻烦公务处来尽快的来处理谢谢你处长来，请坐。请坐那个教育处教育处长，教育处长，我们主语老师我们主语老师的薪资从开学到现在都没有发薪资，这是什么问题？感谢大会主席郑议员，感谢潘议员对于主语老师钟点费的关心那主语老师的经费核拨原则上，因为他的整个人力的登录是要先透过学校来呈报，那因为他是属于钟点人力，所以光是这个钟点人力的呈报，我们大概到10月13才呈报，就是整个会诊完毕。那款项因为有涉及到中央的经费，所以还有拨款的问题。那目前中央的经费已经下来了1/3，我们已经紧急的拨给学校。那这个部分，因为以往大概都有一个呈报跟经费核拨的问题，那一直在改善它的整个流程，希望能够尽速的把钟点费拨给学校。那所以这个部分我们也跟学校沟通，就是说如果日后有相关的问题，我们希望学校先做垫付的部分。这个薪资是由中央原民会拨下来，是这样子吗？这个是由教育部嘛对，教育部的主语补助。主语补助嘛，它另外还有交通补助吗？有，这个交通补助是另外算。这个部分你看已经2个多月了对，我们也很急，我们也一直希望学校能够尽快加速它的一个办理，就是让老师能够尽快领
到会有这样的一个情形哦，让这个老师没有薪水哈，这个是好像不合理的哈。这个我们是不是技术上这个困难要克服啊？我们会再改进。好，行动。好，谢谢。处长请坐。我还有一个，我们最近在新闻媒体看到的这个新闻啊，我们桃园龟山分局的一个员警，2个员警在巡逻当中发现有一部车可能有酒驾就从后面来追到两部车都撞树，2个员警1个死亡。这个案子我们看到非常的痛心而且这2位员警年纪轻轻才服务1年多而已，就这样子，他的这个宝贵的生命就这样子。我们看到这个新闻真的是非常的痛心，其实都可以避免，这个都可以避免也没有必要做这样的一个这个动作。一个酒驾，你有必要这样子去追吗？这个情务上的执行，你的判断，这个训练显然是不足，所以我们在这边，我们请这个黄局长说明这个勤务的执行运作是不是要怎么样来改进？我们请黄局长。请局长答复。大会主席、郑议员，也谢谢我们潘议员对警察执勤安全的这个关心。我想从2部分，一部分就是从法令的一个规范。那在违反道路交通管理事件统一裁罚基准及处理细则，它第10条明文有规定，交通勤务警察或依法令执行交通稽查任务人员，对于违反道路交通管理事件之稽查，应认真执行，其有不服稽查而逃逸之人车，得追踪稽查之。所以基本上，如果有这个交通违规，我们的员警去追踪稽查是符合法令的一个规范。但是因为议员讲的没有错，有很多的案件都是因为盲目的追逐车辆而造成其他无辜的伤或亡，所以我们警政署在99年也定有一个规范，也就是对于单纯的交通违规拦检不停的车辆，应依规定进行举发或记录其车号与时间、地点，还有其他资料，通知前方岗哨来拦截围捕。除非有3种情形，就是第一，有存在重要案犯，我们的情报线索是有重要的案犯，比如说枪击要犯坐在车里面，或者显然有犯罪嫌疑，或者第3，它是一部赃车，这个就需要我们去跟他做一个追缉。所以警政署的规范，我们警察局屏东县政府警察局也是根据这个警政署的教范来教育训练我们的同仁。基本上，我们对于单纯交通违规非常尊重议员的指正，是采取一个不鼓励的原则。如果说单纯的交通违规，我们是希望以拦截为补，或者是记录车牌号、时间、地点，事后进行举发的方式来做一个处理。谢谢局长请坐。这个，因为我过去也是当过警察，那个勤务的执行有法律的规定，但是我们也要看它的立原则。你追逐车辆，在追逐的过程当中，会发生很多不确定的危险，不只是你本身的危险，第3者、第4者、第5个人。这个酒驾，它的本刑最轻是大概就是1颗罚金而已嘛。
也不是重刑犯嘛，没有必要做追逐的动作。像这个案子，你驾驶的员警要负过失的责任呢，被追的人他没有责任呢，是不是？所以这个案子是一个案例哈，我们要训练我们的员警，我们屏东县不可以发生这样的事情，绝对不可以。不要因为绩效一件绩效就造成这样不可弥补的损失，是爬不来的。这个有案例哦，我们宜兰县警察局今年的3月份有一个报纸，员警追逐这个酒驾撞死，我们员警负60%的责任，国赔了180几万，这个有案例的。所以刚刚我们局长所说的违规交通闯红灯这个酒驾你这路检点，你这个路检在路检逃逸，你不用去追了，你通报拦截嘛，你勤务指挥中心你线上的巡逻，这个车子往哪个方向逃逸，你设拦截点就拦截嘛，这样就可以了嘛，就不要追嘛。所以这个部分的训练，尤其是我们新进的员警，你必须要灌输这样的一个尝试，否则的话，这样的案子以后还是会发生，还是会发生。那我们这个警察的职权行使法有一个法令叫做《警察职权行使法》，我看里面没有一条说可以要追逐呢，得以拦停而已呢，没有想说你要追呢，没有这样子的，没有这样的规定的。这个部分我们这个无论如何，我们警察局这边在透过任何的这个机会常年训练也好或者是任何的会议，给我们员警一个很好的一个教育的一个机会不要再发生这种情形。那酒驾，您知道酒驾你还要追，它一定发生事情嘛，一定的嘛，所以千万这个不可以追逐。这个部分我们还有一个就是拦截，通报拦截的部分，你各辖区派出所分局的拦截点你平常都要训练的，你从那里到那里几分钟的时间等等这个都要去平常都要加以训练。当然局长是专家了我不便在这边讲那么多这个人工湖工程已经到了一半，那有时候这个人工湖会注水在里面的时候，那个景观非常的壮观，吸引很多人前来观摩，有大专院校的，也有外国人来看这个我们这个人工湖做的这么漂亮。但是可惜的是，我们那个周边的杂草比我还高，垃圾一大堆，真的是这个要怎么处理？我们水利处嘛处长你说明一下。好，请张处长来答复。谢谢大会主席谢谢潘议员对于人工湖确实是这样子，他已经
第一阶的湖区了今年也完成了嘛那我们常常都会做一些饮水的一个试营运嘛那当然游客也会陆续到周边来去欣赏那这个部分议员所关心的针对我们人工湖周边这么大的范围那我们现在已经也针对这个问题来进行一个我们会做一个案子做一个维护了。这部分在上次跟议员会看的时候那同仁经会已经做讨论了。我想我们会很快来把这个周边的环境做一个改善谢谢议员关心。好，因为那个你请坐，因为那个没有整理，实在是很脏乱。那个杂草，然后里面很多野狗，那个有很多蛇进出，非常的一定要整理，不然的话跟那个人工湖没有办法搭配嘛。有时候不小心走路会踢到老鼠，会被蛇咬也不一定所以要尽快的来处理这个部分应该是不要很多钱嘛，没有工人找我去割草嘛，对不对？那当你吊桥的部分，应该是光传处嘛不是。我们吊桥我们三地门有那个琉璃桥嘛。我们来乡当年也有吊桥。我们吊桥的部分是我们是哪个单位？要不要请县长来答复来指示？还是，因为我们很想把它弄成玻璃桥，对不对？光传处，那个光传处处长，你说明一下好吗？好，处长已经答复。好，谢谢大会主席你短一点，我还有3分钟。好。谢谢潘议员也有关心那针对丹宁吊桥的部分，基本上我们目前是把它作为跟来义乡还有整个大潮州地区去做旅游路线那吊桥的本身，据我所了解，那个是乡公所在管理，是。乡公所。对。好，请坐。好，谢谢。主任，我们这个吊桥现在已经是快20年了，那个木板有一些都已经腐蚀掉了。虽然我们公所有去做维修，但是最多可能换几块木板而已，经费有限，所以整个桥面的木板有大有小，有厚有薄。这个实在是很危险有的已经腐蚀掉了。那既然但是乡公所的经费有限，我们是不是县政府可以处理这个问题？可不可以？我们县长是不是答复一下？好，请县长答复。好，谢谢潘议员一再关心的整个来义的建设。那至于丹宁大桥，它的特色呢是吊桥丹宁吊桥我有去过。那个对了，那个木板呢是整个不齐了那这个部分呢，我们会马上找乡公所来看怎么样。因为我原本在我们185线的规划里面呢，丹宁吊桥就是一个点但那个如果要把它规划一个点，如果基础设施过差，这也是一个会贻笑大方。所以我们我来找经费呢，来跟乡公所看在这个维管上。将来一些基础设施把它做好之后，那维管可能要请乡公所多费点心。那我们一些硬体的部分的改善，这个我们来筹措，来协助呢，把这个丹宁吊桥呢，因为未来2峰峻，包括我看乡公所也组了一个非常认真的去对2峰峻的这个部分的一个开发，包括有所谓的解说员等等。这些都是一个未来在比较特色的部分，所以这个部分我们来协助乡公所。好，谢谢县长，请坐。好，谢谢。好，县长请坐。感谢县长的支持时间很快感谢各单位
局处各首长对我们县政的付出。我们屏东县在县长的领导之下，这2年我们逐步的这个绩效表现啊，受到我们县民的肯定啊，我们要继续的来努力。我们民意代表也是一样，跟大家一起来奋斗。好，以上我的咨询到这里结束，谢谢。